那你说，那这现在看起来好像有点难，因为我前面的那张图只有跟你讲天干是什么，地支没有跟你讲，对不对？所以我现在灯可以稍微看一下，我画一个图，帮你做一个补充。我们常常在讲，看到这个电视上说哦，这个什么神算掐指一算，每次我看到他们在掐指，就会觉得这个莞尔一笑，因为他们都掐错地方了。所谓的掐指到底在掐什么东西？现在画给你看，这是你的4根手指头，左手或右手都可以。你说指节明明只有3节，我为什么画成4节？因为上面这格代表的是指尖，中间这2格代表就是中间的2个关节，底下这个是手指跟手掌连接的那个关节，所以等于是1、2、3就是这3个关节会弯的这3个关节，上面这个是指尖，这样看到吗？这样可以看到。所以你用左手也可以，右手也可以，因为左手、右手都是大拇指之外都是4根手指，所以这4根手指其实就是对应到我们的地支，所以这个就是指。所以农历月份来讲，正好是1、2、3月，简单写个1啊，你就知道这是1、2、3、4，以此类推。那么这边有12个字，可是我们五行只有5啊，12除以5实际上是除不尽的，所以怎么办？我们的季节只有4个季节，可是有5行，5个元素怎么样放到4个季节里面去？一样，跟刚才方位一样，木火金水代表东南西北4方，木火金水代表春夏秋冬4个季节，土是季节交替的时候的杂气，所以前面这3个月，这是春天，每个季节的第3个月都是土，所以春天是木土，夏天是火土，秋天是金土，冬天是水土。那如果你要搭配天干的话，要怎么样去搭配？这个寅呢，它本身就是讲寅，4的话是丙，5的话是丁，申酉是庚，辛。亥子是壬癸，所以少了戊跟己，戊跟己是土，土是杂气，夹在这之中，所以它在这里，所以这就是地支12个地支各自所代表的暗藏的天干。各自所代表的天干。那我们说夏天虽然很热，可是夏天完全没有水吗？也不见得。也就是说，这些5行的交替，它其实不是一个完全不见，一个才出来，它其实是慢慢一个演化，它只是有高潮有低潮，能量强能量弱的时候啊。所以除了这12个地支有各自所属的天干，各自所属的5行之外，我们还有所谓的藏干，暗藏的天干，我们叫做藏干。那这藏干的意思就是说，虽然在这个月份它不是最强的，但是它也没有很弱，它也是一股不可被忽视的力量。那藏干的这些理论，今天大概没有时间讲，我大概就直接先把它写出来。比如说我们亥卯未和木局，所以我们亥的话，这边就藏了一个甲；未的话，这边就藏了一个乙。然后寅午戌，
合火局，所以寅这边就藏了一个丙，戌这边就藏个丁。巳酉丑合金局，所以巳这边就藏了一个庚，丑这边就藏了一个辛。申子辰合水局，申这边就藏了一个壬，辰这边就藏了一个癸。所以我字写的比较小，就表示它的力量比较弱，力量比较弱。那夏天四季，夏天在这里，四季每一季都是3个月，所以土虽然我说它是交替的月份，它是杂气，但是它应该，比如说像辰的话，它应该是属于哪个月？辰的话是3月，对不对？所以它应该是哪一个季节？它应该还是春天，所以它里面应该也要木头才对，所以它里面你就这边带个一样的道理。4、5位，它明明还在夏天，但是我们这边目前没有写出火，所以这边实际上还藏了一个丁火。那申酉戌这边实际上还藏了一个辛金，亥子丑这边还藏了一个癸水。那么夏天是火，火会生什么元素？火会生土，所以当夏天当令的时候，这边实际上还藏了一个土，这藏了一个己土。这边藏一个戊土，这边藏一个戊土。如果你觉得你头已经晕了，那是正常的，不可能，除非你是真的非常有缘分，你不太可能第一次看到这个就觉得这个如沐春风。通常是脑筋开始打结的时候，不用紧张。不想抄的人，手机智慧手机拍一下就好，回去再慢慢研究。写完了，所以这个表怎么用呢？回到刚才所谈的八字的原理，这个不是我发明的，这是徐子霖发明的。八字里面你看到的这个地支，比如说我现在看到亥，你看到亥，实际上你是等同看到什么？看到人跟甲，这样看懂我意思吗？所以人跟甲谁比较强，谁比较大？这明明是东边嘛，所以是人水，人比较大，甲弱一点。当令的那个元素是比较强，所以我们就可以有了这个表之后，我们可以再往下看。所以我们刚才讲，我们说要谈健康，这个人哪一元气最弱？他是虽然是水月生的金，但是这4柱这8字里面几乎看不到木头，木头藏在亥里面。它不是最强的，这2个亥它都有壬水，藏了小小的木头在里面，所以木气其实还蛮薄弱的，所以这个人他可能会有肝胆实质上面的问题，因为他的五行里面木这个元素最薄弱，最不协调。回家之后，你可以做的一件事情就是赶快把自己的八字给拿出来看。看自己八字的时候，不要太沮丧。很少，或是几乎，应该说很少，我很少看到那种五行完全均衡的八字，几乎是没有。每一个人一定是哪一项太强了，或是哪一项太弱。你太强，过犹不及，也是不好。这个人我说他木不强，因为木很弱。如果有个人他全部都是木满，全部都是木又是水，那这个人肝胆湿滞也会有问题，因为过犹不及。这边是让你看，
它木气很薄弱，所以它应该有肝胆湿滞的问题。另外，感觉说木太旺了，又生在水月，全部都是木，我们水多木浮，水太多，木头就会飘起来。根本你要种树的时候，你知道小时候有经验嘛？你在灌溉那个豆子的时候，你不能浇太多水，太多水豆子会淹死啊。这水多木浮的道理，过犹不及。水可以帮木，太多了，娇生惯养，温室里面的花土，它一样会失败，一样没办法获得它，过犹不及。所以底下再看2个例子，这是国内某一个很有名的人的八字，正好跟我是好朋友，我没有写名字，所以应该没有关系。他是阳的土，生在申，来看一下，申最大的是庚这个金这个元素，里面藏了人跟物，对不对？所以它是五行里面属什么？属金、木、火、金、水。秋天金啊，所以它属金，而且它是阳的，它编号是这个庚编号是奇数，它编号7号，所以它是阳的，所以它是阳金。为什么是阳金？因为申里面所代表的天干就是代表阳金的庚，庚代表阳金。那么土生在金月，看这个相克的土，土跟金的关系是什么？土会生金，所以这个人土这个人生在金月，他元气是很旺，还是元气有点受到打折？土的人生在金月，他的这个土是元气很旺的土，还是有点打折的土？因为它被金给消耗掉了，所以它土的元气是不够的，土是有点打折的。所以我说土病生于金月，不得时。不得时就是他生的那个月份没有办法帮助到他的本命，没有办法帮助到他本身的土，叫他不得时。所以要怎么办？要怎么样去补这个土？就用火嘛，对不对？因为火会生土啊，所以用火燃烧完就变灰烬，就可以补土了。或是找他的同伴，直接缺什么用什么，就直接补什么，就补土。所以你就是要用火土来帮助他。好，那你就看八字里面有没有很多火土？八字里面好像没有很多火土，里面这金、土，有土，可是没有火。所以这时候你就应该要特别注意，要用火来暖他的身子，来生他这个土。好，要不然你看金，哇，一个土。围绕到4个金里面，这时候他的元气，这是他的长辈，这是你自己，这是你的父母亲，这是你的祖父母，这是你的子女。以4代来看的话，祖父母、父母，你还有你的配偶，这是你的子女。比较讲的这个粗糙一点，他的元气一直在消耗在父母上，还有子女上。为子女跟父母不断的在付出，土生金，前后都在消耗，所以元气非常薄弱，所以你需要用火土来补它。火是红色，土是黄色，那方位朝哪边？红色是南方，土的话是中间，所以就是最好就是南方。所以这个人仔细一看，他哪一项元素最有问题？可能身体会有问题。金很多，金会克木，金很强，时令这个是最强的，克木，所以木不强。那你说火好不好？仔细一看，火好不好？火好不好就要问里面有没有很多火，有没有很多可以帮助火的木？发现有还是没有？也是没有哦，所以他心脏也是会有点问题。你说这个人好悲惨，肝胆四肢不好，心脏又不好，也没有这么悲惨，程度的问题。我们常常讲，这个叫做什么？这个叫做命。你的运是什么？包括那些流年。为什么我们今年要看今年是流年？今年是蛇年还是马年？什么年？什么年？每一个年的五行不一样。如果你确认的东西来的话，这一年可能就是对你就是有帮助。
对你不好那五行来的话，那这年可能对你就是你自己要小心啊。所以你很难讲说，同样一个流年对每个人都好，没有这种流年。每个人的生辰八字、五行阴阳五行的旺衰强弱其实都不一样。我们再看一个例子，这个人的命是乙木头，他生在亥月，亥月看这边，它是冬天的第一个月，代表的是水，所以木头生在水月，元气是充足还是不充足？木头生在水月，元气应该是充足的，有水在灌溉它，水会生木。你看中间这个图，你如果稍微忘记的话，看一下中间这个图，水会生木，木头生在水月，所以元气是充足的。所以它什么东西不好？它生于水月有母得时，木头的母亲就是生木头的人。好，我们这母就是他生他的人，就是水的意思。好，他有这个水在生他。好，所以这时候他就需要用，因为元气太旺盛，我说过犹不及。当一个元素元气太旺盛的时候，我们就要用克，要用泄。所以你说啊，它被克不是不好，克跟泄有时候是用来解决五行失衡的一个手段而已啊。你补也是解决五行失衡，你克泄有时候也可以用来解决失衡。就像这个人，他现在木生在水月，木好多，然后这边又带水，水再补充这些木，所以木实在是太旺了。木这么旺的情况之下，木太旺，谁才能够消减它的元气？金可以克木，砍一砍，修一修，或是森林里面树种太多了，火把它一把火把它烧掉了，杂草太多了，火就把它给烧掉了。所以是不是用金可以来克它，用火来泄它？为什么泄它？消耗、发泄，让它发泄，让它元气可以从这边泄漏掉。所以我说用金火，金来克它，火来泄它。这样看懂？说那慢慢有程度了哦。所以金代表的是白色，火代表是红色。金代表的是西方，火代表是南方。这个就是他居家风水，他可以选择有利于他身体健康、六亲关系的两个主要的方位。好，这方位是看床的方位还是看门的方位？我们一生里面花最多时间是在床上，1/3的生命都在床上，所以床位比门相更重要。就一般而言，床相怎么看？桌相怎么看？床相就是假设这是你这个人头在这里，当你这样躺下来的时候，这个就是床相。头朝的方向就是床相的意思。我再讲一遍，这是你的头，你这样躺下来之后，你头的这个方向，我食指比的这个方向就是你的床相。桌相呢，就是你坐下来之后面向的这个方向，就是你的桌相。这个远比你的门相、屋相都还要来重要。当然，很多现在我们是鸟笼文化，在台北市都是住公寓啊，这个屋相、门相其实很难选择。格局可能人家早就盖好，我只是去承租的人而已啊。我们很少有人是真的在都会区里面自己买房子，或者说你买房子的时候，可能以前已经买了，你现在要转手，可能不见得能够马上换房子。所以门没办法改变，屋子没办法改变方位怎么办？没有关系，床相好好弄好就好，桌相弄好就好。所以这个人我说他火不小，因为水这个季节水最强，水会克火。八字里面有看到火吗？八字里面表面上没有火，暗藏一把小火在哪里？在胃，它藏了一个丁火，有没有？有吧？所以当你练到我这程度，你就所有字都在你脑子里面。你看到这个字，你就看到里面藏了一个小小的丁火在里面，一
丁点，就这么一点点。这火非常薄弱，又生在水的这个季节，水气很旺，水会克火，所以它这个心脏一定是循环系统、血液一定是会有一些缺陷的，可能很容易这个没办法做长期的这个长时间的运动，耐力可能不太好，稍微动一下就气喘呼呼的，从小就是这个样子。这时候你就要靠其他方式来补它。那以上是讲先天的部分，后天我说，三风水是高读数语音的。风水是什么？床向、桌向，我刚才讲食衣住行，穿的东西、用的东西的颜色，如果能够去弥补你八字不足，或是去克泄你八字过强的地方，那么那个就是好的风水。那常常被问到，就姓名呢？姓名其实属于风水，因为它是后天的。因为姓名不是努力啊，我名字取得好，就表示我比较努力吗？这个不合逻辑嘛。我名字取得好，表示我做比较多好事吗？不合逻辑啊。所以姓名是属于风水，过生活方式，别人怎么叫你，它是属于风水。所以名字重不重要？你如果是59分，天生59分的人，名字很重要，因为你就是需要姓名加你那一分，让你及格。你天生已经是98分的人，名字重不重要？随便乱取东取一个烂名字，大凶的名字都没关系，因为98分扣个20分还是及格。名字实际上没有占那么大的比例，但是它有4两拨千斤的巧妙的功能。所以说，如果真的你要讲一个量化，很抱歉，我当然没有办法以科学家的身份来告诉你名字确实占的百分比是多少，但是非常以直观上来讲的话，我们会觉得说，名字在整个风水里面大概最多就是占10%，整个风水里面最多占10%，风水实际上只占人生的20%，啊，20%里面的10%就是占人生2%左右，就是只有2-3个%，2-3%，这是你名字对你人生所能够造成的影响。所以说，名字不好，我要去改名字，不一定要去登记，你只要你所有朋友对你改口，那就可以了。签名的时候稍微变化一下也可以，不一定要去登记。你登记改了名字，不好意思让人家知道，那也没有用啊。大家一直叫你原来旧的名字，你根本就是在风水上没有达到那个改名字的功效，因为别人还是叫你的旧名字啊。以这个学理的角度来看，那其他的部分，不是我今天的重点，但时间快到了，所以这个我想没有关系。这个外面坊间很多类似的书，你可以去参考。那努力当然就是努力嘛，对不对？遇到人生困难险阻的时候，就是要靠自己的能量来克服它。应得就是做好事，我想这不需要解释太多。所以问题就在于这些东西，你后天过得到底好还是不好？以双胞胎来讲，同一个时辰生出来，长大之后，双胞胎男生不太可能娶同一个太太吧？终其一生不可能都在同一家公司工作吧？他们后天一定不一样。所以双胞胎到后来长相会慢慢不一样。所以说先天双胞胎先天4成，确实是一样，可是后天6成是不一样。所以说后天6成要怎么看？后天这6成要怎么看？手问一下我。